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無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萬劫難遭遇。我今見聞得受持，願解如來真實義。大佛頂，如來勿因修證了義，諸菩薩萬行首楞嚴經卷第一。如是我聞，一時佛在室羅佛城，祇桓精舍，與大比丘眾1250人俱，皆是無漏大阿羅漢。佛子住持，善超諸有，能於國土成就威嚴。從佛轉輪，妙堪為足，嚴淨比尼，弘範三界，應身無量，度脫眾生。佛制未來，越諸塵累，其名曰大智舍利弗、摩訶目犍連、摩訶拘絺羅、富樓那彌多羅尼子。須菩提，優波離沙陀等，以為上首。復有無量辟支無學，聘其初心，同來佛所，屬諸比丘，丘下之資。十方菩薩知決心意，因奉持言，將求密意。即時如來敷座宴安，為諸會中宣示深奧。發言稱頌，得未曾有。嘉鈴仙音，遍十方界。行沙菩薩來聚道場，聞殊師利，以為上首。時波斯匿王為其父王，委日迎齋，請佛供日，自迎如來，講設真修，無上妙明。肩復親熱諸大菩薩，城中復有長者居士，同時梵僧。處佛來迎，佛敕文殊，分領菩薩及阿羅漢，應諸齋主。唯有阿難先受別請，遠遊未還，不遑僧次。既無上座及阿閦黎，途中獨歸，其日無共。即時阿難執設應器，於所遊城，次第隨乞。心中初求，最後檀越，以為齋主。無問淨慧，剎利尊勝及旃陀羅，方行等持，不擇明戰。發意願成，一切眾生無量功德。阿難已知如來世尊，何須菩提及大迦葉，唯阿羅漢心不均平。欽仰如來，開示無遮，度諸疑縛。經彼城隍，隨寶撲門，嚴淨威儀，宿供齋法。爾時阿難因乞食刺，經歷入室，遭大幻術，摩登騎女以沙皮騎羅先梵天咒，攝入淫淨。淫功附魔，將毀戒體。如來知彼淫術所加，齋不算貴。王及大臣長者居士，俱來隨佛，而聞法要。於是世尊頂放百寶無畏光明，方中出生千葉寶蓮，有佛化身鐵跏趺坐，宣說神咒。敕文殊師利將咒往還，惡咒消滅，提掌阿難及摩登騎，歸來佛所。阿難見佛，頂禮悲泣，恨無始來，一向多聞，未傳道力。因勤啟請，十方如來得成菩提，妙奢摩他，三摩禪那，最初方便。於是復有行沙菩薩及諸十方大阿羅漢、辟支佛等，俱願樂聞，退座默然，成就聖智。爾時世尊在大眾中書金色臂，摩阿能頂，告示阿難及諸大眾，有三摩提，名大佛頂首楞嚴王，具足萬行。十方如來一門超出，妙莊嚴路，於今諦聽。阿難頂禮，復受持旨。佛告阿難：與我同氣，成均天倫。當初發心於我法中，見何勝相？頓捨世間，心中恩愛。
阿難白佛，可見如來30以上，聖妙殊絕，形體映徹，猶如流形。常自思惟：此相非是欲愛所生，何以故？欲氣粗俗，清掃交舊，膿血雜亂，不能發生。聖淨妙明，紫金剛像，是以渴仰，從佛諦樂。佛言：善哉阿難，汝等當知，一切眾生，從無始來，生死相續，皆由不知常住真心，聖淨明體，用諸妄想，此想不真，故有輪轉。汝今欲言無上菩提，真法明性，應當直心求我所問。十方如來同一道故，出離生死，皆以直心。心言直故，如是乃至。終此地位，中間永無諸位曲上。阿難，我今問汝：當汝發心，緣於如來30以上，將何所見誰人愛樂？阿難白佛言：世尊，如是愛樂，用我心目遊目觀見如來聖相，心生愛樂，故我發心願捨生死。佛告阿難：如汝所說，真所愛樂，等於心目。若不悉知心目所在，則不能得降伏塵勞。譬如國王為賊所侵，發兵討除，士兵要當知賊所在，時與臨主，心目為救。如今問汝，唯心與目，今何所在？阿難白佛言：世尊，一切世間10種異生，同將色心居在身內。縱觀如來青蓮花眼，亦在佛面。我今觀此浮根四塵，只在我面，如是色心，實居身內。佛告阿難：汝今現坐如來講堂，觀其陀林，今何所在？世尊，此大眾國清淨講堂，在給孤園。今其陀林實在堂外。阿難，汝今堂中先何所見？世尊，我在堂中先見如來，次觀大眾，如是外望，方觸林園。阿難，汝觸林園，因何有見？世尊，此大講堂戶有開闊，故我在堂得了瞻見。佛告阿難：如汝所言，身在講堂戶有開闊，遠觸林園，亦有眾生在此堂中不見如來見堂外者。阿難答言：世尊，在堂不見如來，泥片林泉，無有是處。阿難，汝亦如是。汝知心靈一切明了，若汝現前所明了心，實在身內，爾時先合汝之內心。可有眾生先見身中，後觀萬物，縱不能見心肝脾胃，爪身法掌，根轉脈液，成合明了，如何不知？必不內知，為何知外？是故應知，汝言覺了能知之心，住在身內，無有是處。阿難稽首願白佛言：我聞如來如是發音，願知我心實居身外。所以者何？譬如燈光燃於室中，是燈必能先照室內，從其室門效及停滯。一切眾生不見身中，獨見身外，亦如燈光居在室內，不能照室。是意必明，將無所惑，同佛了義，得無往逆。佛告阿難：是諸比丘，昔來從我室內佛乘，旬刻團食，歸其陀林，我已宿齋。汝觀比丘一人食時，諸人飽否？阿難答言：否也，世尊。何以故？是諸比丘雖阿羅漢，俱名不同，為何一人能如眾飽？佛告阿難：
若與覺了知見之心，實在身外，清心相愛，而不相干，則心所知，心不能覺，覺在身際，心不能知。我今時與兜來聯手，與眼見時，心分別否？阿難答言：如是世尊。佛告阿難：若相知者，云何在內？是故應知，與緣覺了能知之心，住在身外，無有是處。阿難白佛言：世尊，如佛所言，不見內故，不居身內；性心相知，不相離故，不在身外。我今思惟知在一處。佛言：處今何在？阿難言：此了知心，既不知內，而能見外。而我思忖，潛伏根裏，猶如有人取琉璃碗，合邪兩眼，雖有密合，而不能愛。彼真隨見，隨即分別。然我覺了能知之心，不見內者，勿在分別。真名觸外無障礙者，潛根內故。佛告阿難：如汝所言，潛根內者又如何？彼人當以流年為眼，當見山河，見牛為首。如是世尊。是人當以流年為眼，實見流年。佛見阿難：汝心若同流年行者，當見山河，何不見眼？若見眼者，眼即同境，不得常隨。若不能見，云何說緣？此了知心，潛在根內，與琉璃合。是故應知，與緣覺了能知之心，潛伏根裏，與琉璃合，無有是處。阿難白佛言：世尊，我今又作如是思惟：是眾生身，苦狀在中，竅月居外。有狀則暗，有竅則明。今我對佛開眼見明，名為見外；閉眼見暗，名為見內。是以云何？佛告阿難：汝當閉眼見暗之時，此暗境界謂與眼對，為不對眼。若與眼對，暗在眼前，云何成內？若成內者，居暗室中，無日月燈。此室暗中，皆與招苦。若不對者，云何成見？若離外見，內對所成，合眼見暗，名為身中。開眼見明，何不見面？若不見面，內對不成。見面若成，此了知心，及與眼根，乃在虛空，何成在內？若在虛空，自非與體，即應如來今見與面，亦是與身。與眼已知，身合非覺；憶與執言，身眼兩覺。應有二知，即與一身，應成兩佛。是故應知，與緣見暗，緣見內者，無有是處。阿難言：我常聞佛開示四眾，由心生故，種種法生；由法生故，種種心生。我今思惟，即思惟體，實我心性。隨所合處，心則隨有，亦非內外，中間三處。佛告阿難：汝今說言，由法生故，種種心生，隨所合處，心隨有者，是心無體，則無所合。若無有體而能合者，則19界因七塵合。是以不言。若有體者，如衣以手自疾其體，汝所知心，為復內出，為從外入。若復內出，還見身中；若從外來，先合見面。阿難言：見是其眼，心知非眼，唯見非義。佛言：若眼能見，汝在室中，門能見否？則諸已死，尚有眼存，應皆見物。若見物者，云何名死？阿難：又汝覺了能知之心，若必有體，為復一體，為有多體。今在汝身，為復遍體，為不遍體。若一體者，則汝以手
疾一之時，四肢應覺；若咸覺者，疾應無在。若疾有所，則與一體，自不能成。若多體者，則成多人，何體為與？若遍體者，同前所疾；若不遍者，當與足頭，亦足其足，頭有所覺，足應無知。今與不然，是故應知，隨所合處，心則隨有，無有是處。阿難答佛言：世尊，我亦聞佛與文殊等諸法王子行實相事。世尊亦言：心不在內，亦不在外。如我思惟，內無所見，乃不相知。內無知故，在內不成；須心相知，在外非義。今相知故，復內無見，當在中間。佛言：汝言中間，中之不迷，非無所在。今汝推中，中何為在？唯復在處，唯當在身。若在身者，在邊非中，在中同外；若在處者，唯有所表，唯無所表。無表同無，表則無定。何以表？如人以表，表為中時，東看則西，南觀成北，表體地運，分雜亂。阿難言：我所說中，非此二種。如世尊言，眼識為業，生於眼識。眼有分別，色塵無知，色生其中，則為心造。佛言：汝心若在根塵之中，切知心體為復堅異，為不堅異。若堅異者，物體雜亂，物非體之成敵恐立，為何為中？堅異不成，非知不知，即無體性，中何為上？是故應知，當在中間，無有是處。阿難答佛言：世尊，我昔見佛與大願言，須菩提，富樓那、舍利弗、四大弟子如演法輪，常言覺知，分別心性，既不在內，亦不在外，不在中間，空無所在，一切無着，名之為心。得我無着，名為心否？佛告阿難：汝言覺知，分別心性，空無在者。世間虛空，水陸飛行，諸所物象，名為一切。汝不着者，謂在為無。無則同於歸無土國，云何不着？有不着者，不可名無。無相則無，非無即相。相有得在，云何無着？是故應知，一切無着，名覺知心，無有是。爾時阿難在大眾中，即從座起，偏袒右肩，右膝着地，合掌恭敬而白佛言：我是如來最小之弟，名佛慈愛，雖今出家，獨處之年，所業多難，得無漏，不能折伏，沙彌羅袖，為彼所主，益於人乘。當猶不知，僧制所指，唯願世尊大慈開文，開示我等奢摩他路，令諸禪提隨你列車。作是語已，五體投地，及諸大眾傾看憍處，因聞是悔。爾時世尊從其面門放種種光，其光晃耀200,000人，普佛世界，六種震動，如是十方未曾復土。一時開現佛之威神，令諸世界合成一界。其世界中所有一切諸大菩薩，皆住點覺，合掌成庭。佛告阿難：一切眾生從無始來，種種顛倒，業種自然，而惡差序。諸修行人不能得成無上菩提，乃至別成聲聞緣覺，及成外道，於天魔王及魔眷屬，皆猶不知二種根本，錯誤修習。猶如煮沙，欲成佳肴，進經塵劫，終不能得。云何二種？阿難，一者無始生死根本，則與今者與諸
用攀緣心為止聖者。二者無此菩提，業盤緣清淨體，則與今者，色精原明，能生諸願，願所云者。由諸眾生為此本靈，雖終日行，不自覺，往日住趣。阿難，汝今欲知車摩他龍現出生死，今復問汝，即時如來具金色臂，骨五形子，與阿難言：汝今見否？阿難言：見。佛言：汝何所見？阿難言：我見如來舉起金子，為光明權，與我心印。佛言：汝將誰見？阿難言：我與大眾同將眼見。佛告阿難：汝今答我，如來屈指為光明權，願與心印，汝無可見，以何為心？當我權言。阿難言：如來現今精心所造，而我以心推陳尋逐，即能推證，我將為心。佛言絕。阿難，此非汝心。阿難復言：臂作合掌，豈能拿獲？此非我心，當名何等？佛告阿難：此是前塵，非我所造，或汝真性。由於無始至於今生，應察為止，失與緣隨，故受輪轉。阿難白佛言：世尊，我佛寵弟，深愛佛故，令我出家。我身何獨供養如來，乃至遍歷行山國土，盛事諸佛，及善知識，發大願玩，行諸一切難聞法事，皆用此心。縱令講法，應退善根，亦因此心。若此法名不是心者，我乃無心同諸土木，未似覺知更無所有。云何如來說此非心？我實敬服。兼此大眾，無不疑惑，唯遂大悲開示言：以前世尊開示阿難及諸大眾，欲令深入無生法忍。於師已族摩阿難等，以告之言：如來常說諸法所生唯心所現，一切因果世界微塵因心成體。阿難，若諸世界一切所有，其中乃至草葉柳田，吉其根源，合無體性，縱令虛空亦有名貌，何況清淨未淨明心，淨一切心，自無體。若與執論分別各觀，所了之性，必為心淨。此心即應離諸一切色香味觸諸塵事業，別有全性。如與今者靜聽我法，此則因聲而有分別，縱滅一切見聞覺知，內守休閒，又為法塵分別應事。我非斥汝，則為非心，但以於心離世處翁。若離前塵，有分別性，即真與心；若分別性，離塵無體，此則前塵分別應事。塵非常住，若變滅時，此心不同，歸無同覺，則與法身同於斷滅，其誰修證無生法忍？即時阿難與諸大眾默然自失。佛告阿難：世間一切諸修學人，現前雖成九次第定，不得漏盡成阿羅漢，皆由執持生死妄想，誤為真實。是故汝今雖得多聞，不成聖果。阿難聞已，從腹悲淚，五體投地，長跪合掌，而白佛言：自我從佛發心出家，此佛威神，常自思維，無勞我修，將為如來為我三昧。不知身心本不相動，失我本心，雖身出家，心不入道。譬如窮子捨苦討實，今日乃知雖有多聞，若不修行，已不能等。如人說食，終不能飽。世尊，我等今者，意像所持，
良莠不知，直上心性。唯願如來哀憫窮路，發妙明心，開我道涯。即時如來從空萬劫湧出寶光，其光晃爍有百千色，十方微塵普佛世界一時周遍。天觀十方所有寶剎諸如來等，說至阿難及諸大眾。告阿難言：吾今為汝見大發財，亦令十方一切眾生獲妙明能，清淨明心，得清淨土。阿難，汝先答我，見光明權，此權光明因何所有？云何成權？汝將誰見？阿難言：由佛全體念佛含金，客如寶山，清淨所生，故有光明。我實眼觀，五輪此端，屈厄使人，故有權相。佛告阿難：如來今日實言告汝，諸有智者應於譬如得開悟。阿難，譬如我權，若無我手，不成我權；若無汝眼，不成汝見。以汝眼根，能我權理，其理分否？阿難言：唯願世尊。既無我眼，不成我見；以我眼根，能我權，是以相違。佛告阿難：以言相違，是以不妙。何以故？願無手人，權不竟滅；彼無眼者，非見全無。所以者何？汝是於途，詢問盲人，於何所見？彼諸盲人必能答汝：我今眼前唯見黑暗，並無他足。以是二觀，前塵自暗，見何虧損？阿難言：諸盲眼前唯睹黑暗，為何成見？佛告阿難：諸盲眼唯觀黑暗，與有眼人處於暗室而黑有別，為無有別。如是世尊，此暗中人亦彼等以黑教人，復能應驗。阿難，若無眼人，全見前黑，不得眼光，還於前塵見種種色，明眼見者。彼暗中人，全見前黑，不獲燈光，亦於前塵見種種色，非明燈見。若燈見者，燈能有見，只不明燈。又得燈觀，何關汝事？是故當知，燈能見色，如是見者，是眼非燈；眼能見色，如是見性，是燈非眼。阿難，雖復得聞是義，與諸大眾口語默然，心未開悟。猶冀如來持音宣示，合掌稱心，處佛非權。爾時世尊說兜羅苗網，常阿手，開悟輪智，揭敕阿難及諸大眾：我初成道於6年中，為阿耨多羅三比丘等，給予四眾言：一切眾生不成菩提及阿羅漢，皆由客塵煩惱所。汝等當時因何開悟，今成世果？是憍陳那，喜樂發覺。我今長老於大眾中獨得解明，因悟客塵而自成果。世尊，譬如行客投渡旅亭，或宿或食，食宿時不，宿臧前途，不獲安住。若實主人，自無病禍。如是思惟，不住名客，住名主人。以不住者，名客也。又如生際，清涼升天，光入壁中，發明空中必有塵相，塵質擾動，虛空寂滅。如是思惟，澄寂明空，無動明塵，與擾動者，亦無塵緣。佛言如是。即時如來於大眾中屈五輪智，屈以復開，開以又屈，謂阿難言：汝今何見？阿難言：我見如來法寶輪像，種種開合。佛告阿難：汝見我手種種開合，唯是我手有開有合，唯復汝見有開有合。阿難言：世尊寶手種種開合，
我見如來手指開合，非我見性又開唔合。佛言：誰動誰靜？阿難言：佛手不住，而我見性尚無有靜，遂為念住。佛言：如是。如來於是從龍掌中飛一道光在阿難右，即時阿難回首右攀，又放一光在阿難左，阿難右側回首左攀。佛告阿難：於頭今日何因搖動？阿難言：我見如來出了寶光，來我左右，我左右觀，頭自搖動。阿難：於攀佛光左右動頭，謂於頭動，為復見動。世尊，我頭自動，而我見性尚無有子，誰能搖動？佛言：如是。於是如來禱告大眾：若復眾生以搖動者，名之為塵；以不住者，名之為暇。汝觀阿難頭自動搖，見無所動；又汝觀我手自開合，見無書本。云何以今以動為身，以動為境？從此契中，念念生滅，佛則真正顛倒行善。性心失分，靜默人起，輪迴始終自取流轉。大佛頂如來，密因修證了義，諸菩薩萬行首楞嚴經卷第一。楞嚴經讚：阿難是墮，調與誰年？則從荊棘破攀緣，心目耀金權，真妄同緣，決意在當權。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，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，南無楞嚴會上佛菩薩。